地球的资源是有限的，而人口几乎是无限增长的。随着地球人口数量的逐年增加，如果不寻找新的栖息地，多年后人类也许会随着地球消失而逐渐灭亡。今天要讲的这部电影是一部惊悚科幻片，它就是《深空失忆》。在未来的2174年，地球资源已经全部被人类吃干抹净。这时，有一个天文学家在外太空找到一颗宜居星球，名为塔尼斯星球。它和地球极为相似，于是，在商议之后，他们精心挑选了6万人，被装在太空舱里，送往塔尼斯星球。但飞到塔尼斯星球需要123年的时间，因此所有的乘客都必须进入深度睡眠状态。而机组人员一共被分为3组，每组飞行3年，一组到时间之后就去唤醒另一组，以此类推。可在飞行不久之后，机组人员们便接收到消息，地球已经灭亡。那也就是说，现在飞船上的这6万人是仅存的人口。为了稳定军心，飞船上的长官将这个消息封存。此时他们就是地球全部的希望。画面一转，男主鲍尔突然被冬眠舱唤醒，他一边撕扯上身上的膜布，一边找手电筒。眼前一片漆黑，他努力回想曾经的事情，但什么也想不起来。在缓了一会儿之后，他穿上衣服，打算查看一下周围情况。就在这时，舱室内的电力突然恢复了。鲍尔旁边的长官佩顿也被唤醒了，但很快电力又被切断，整个舱室又重新回到了黑暗当中。经过询问，原来佩顿同样因为深度睡眠而失去了记忆。随后，通过查看2人手臂上的信息，发现佩顿属于领导阶层。凭借着一点零碎的记忆，2人决定首要目标是恢复电力。于是，在一番折腾下，2人终于成功启动了休眠室的电脑。电脑上面有一部分地图的信息，但只是死守在这里的话，迟早是死路一条。在商量过后，决定派鲍尔从通风管出去寻找电力开关，佩顿留在休眠室控制电脑并辅助鲍尔，2人通过对讲机沟通。然而，在鲍尔刚刚拔出通风管道时，却无意中看到一个怪物。被吓到的鲍尔突然脚底一滑，掉到了另一个通风管道，和之前所在通风管道一样漆黑一片，对讲机也丢了。鲍尔惊慌失措，他四处摸索着，费了半天力气才找到手电筒。然而刚一打开，他就看到了一个叫纳迪尔的女人。鲍尔刚想上去打招呼，却被纳迪尔突然摁倒在地，之后便逃跑了。这一系列操作让鲍尔十分摸不着头脑，撩完就跑，好歹也留个联系方式啊！就在这时，鲍尔突然听到了奇怪的声音，连忙躲起来查看究竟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一头怪物正拖着一具尸体缓慢地移动。就在这时，鲍尔也发现刚刚丢失的对讲机，急忙就是将刚才的遭遇告诉佩顿。2人虽然很懵逼，但还是决定现在的首要任务是恢复电力。想要恢复电力，必须重启反应堆。于是佩顿操作电脑，很快便搜到了重启反应堆的行走路线，只要沿着路线走，一定可以到达。在前往反应堆路上，鲍尔和佩顿的记忆也在一点一点恢复。期间，佩顿突然想起一个深空失忆的案例。在很多年前，有一艘飞船同样被派去外太空执行任务。在深度睡眠下，有一个军官得了深空失忆症，记忆混乱的他，最终将飞船上的5000多人全部流放到外太空，无一生还。佩顿认为，极有可能他们的飞船也遭遇了同样的事情。长时间的精神压力导致他们精神崩溃，患上了深空失忆症，有的精神分裂，有的则报复同伴。在听完佩顿分析之后，鲍尔感觉越发的害怕。就在此时，他遇到酱油哥。跟纳迪尔相比，酱油哥非常的友好。此时，正在打算一起前往反应堆的2人，被通道内传出的声响吓了一跳。仔细一看，原来是之前那些怪物。还没等反应过来，酱油哥就被吃了。鲍尔也被用一根绳子吊了起来，眼看着鲍尔马上就被吃掉了，一位越南小哥突然从天而降救了鲍尔。通过手臂上信息，鲍尔了解小哥原来是农业部的。2人经过一番商量之后，打算一起前往反应堆。然而又碰到了麻烦，纳迪尔再次与鲍尔相遇。这次相遇并没有比上次好多少，脾气暴躁纳迪尔上来就要揍鲍尔。这时，越南小哥一看有人要打自己同伴，急忙冲上去帮忙。鲍尔朝天鸣枪示警，2人这才停了下来。鲍尔认为大家都是地球人，现在飞船遇到了麻烦，大家应该携手起来，一起还原电力才对。此时，纳迪尔感觉鲍尔说的有道理，不管鲍尔值不值得相信，恢复电力才是现在最重要的事情。于是便决定和他们一同前往反应堆。结果刚走没一会儿，就又被后面的怪物追了上来。
反应迅速的纳迪尔急忙带他们来到了基因储藏室，这里储藏的都是一些地球上的生物胚胎。饿了好久的几人为了保命，吃了几个高蛋白，打算一会儿继续前进。另一边，独自留在休眠室的佩顿也同样发现了一个幸存者，那是一个年轻小伙。小伙神情十分恐惧，很快便晕倒了。鲍尔这边3人再次又来到一个老厨子这儿，老厨子的记忆是完好的。从他口中得知，原来当时3名长官在得知地球灭亡的消息之后，心态崩溃。其中1名长官将另外2名杀死，并且玩起了屠杀游戏。游戏规则是先唤醒一部分船员，然后再让他们自相残杀。在玩腻之后，那名长官又重新返回休眠舱，而那些已经苏醒的船员则无法返回。再加上船上存有一些催化剂，这些催化剂原本是为了人类可以更好地适应新星球的，现在却导致船员身体发生了变异，从而变成了怪物。正当大家听得津津有味的时候，却都突然晕了过去。醒来时却发现3人已被用绳子吊了出来，原来是老厨子在他们的饭菜里面下了毒。因为长时间没有食物，他决定将鲍尔3人作为食物吃下去，维持生命。鲍尔听到这儿后，连忙劝谏老厨子，表示因为长时间接触不良，核反应堆在1个小时之内没被重启，那将会发生爆炸。那么即使他现在保住命，后面还照样会死。这么一听，老厨子犹豫了，便正式加入3人，一起重启反应堆。很快，他们来到反应堆室，启动器就在中央位置，地下全部都是沉睡的怪物。想了一会儿，鲍尔决定从空中铁板进发。但走了没一会儿就差点掉下去，看来这条路线是走不通了，只能在地下偷偷摸摸过去了。于是鲍尔一点一点挪动，就在即将摸到启动器的时候，老厨子的手电突然落下，惊醒了怪物。为了重启反应堆，越南人主动吸引怪物的注意。鲍尔成功按下按钮，虽然有一部分的怪物已经被反应堆杀死，但仍然有存活的。眼看情况不妙，老厨子赶紧跑路了，留鲍尔3人在外面。越南小哥遇到一位讲武德的怪物，单挑过程中成功将怪物击杀，转头却被一个年幼的小怪物割了喉。画面一转，佩顿这里救下的年轻小伙也成功苏醒，但苏醒后不仅没有心存感激，还和佩顿打了起来。在扭打过程中，2人竟然合并成了1个人。这时佩顿才逐渐恢复记忆，原来刚才的小伙是自己精神分裂出来的，而自己其实就是那个唯一活下来的指挥官。这时老厨子碰巧来到了佩顿的舱室，还没来得及喊一句哈喽就被杀死了。而此时的鲍尔也慢慢恢复了记忆，他知道了佩顿的身份。于是鲍尔和纳迪尔来到了佩顿的舱室，鲍尔和佩顿打了起来。在打斗过程中，鲍尔看见玻璃外竟然有类似地球的海底生物，于是他们击碎了舱前玻璃，海水立刻灌了进来。佩顿被海底无尽的黑暗所吞噬，紧急时刻，鲍尔和纳迪尔躲进了逃生舱，启动了逃生程序，随后他们就被弹射到了海面上。原来现在离飞船出发已经快1000年了，他们早在几百年前就已经到达塔尼斯星球。不一会儿，海面又陆续弹出许许多多救生舱，经过数百年的迁徙，人类文明终于得以延续。